手不能动瓶子，瓶子也不能倒，你只要把这100块钱拿出来，这就归你了。真的？嗯。这怎么可能嘛？这根本就办不到。如果是你来，你要是能办到，我给你100。这可是你说的。小菜一了，用这个。你要是用这个能办到，我给你200。但是你要是做不到，那200还给我。出话算数。What?